欢迎观看《说文解字》双语教育视频系列。本视频配有普通话讲解，并提供同步英文字幕。在初学汉字时，你是否也曾分不清兔和冕这两个字？有没有想过它们之间其实有着深刻的联系？兔子在中国传统文化中被视为祥瑞之兽，不仅留下了丰富的历史遗迹，也深深融入了我们日常用语的字里行间。在本期节目中，我们将一口气学习8个与兔相关的汉字，带你探寻它们之间的渊源与文化内涵。商代甲骨文中的兔是一个象形字，其字形如同一只蹲坐的兔子，头朝上，豁唇，大眼，长耳下垂，前后腿分明，还有一条弯曲的短尾巴，生动展现了兔子的基本特征。随着字形逐渐线条化，短尾巴逐渐脱离兔身，演变为一个典型，使得整体字形几乎看不出兔子的模样。兔最初的本意即为兔子，因其动作敏捷，兔字在汉语中常引申为迅捷之意，如脱兔比喻极为迅速，兔起伏举形容动作轻快迅猛，仿佛兔跃鸦飞。神话传说中，嫦娥居月，玉兔相伴，因此兔也成为月亮的象征，被视为月之精灵。成语乌飞兔走，实则描绘了日月运行，光阴流逝。兔子在古代很早就被视为瑞兽，由于其繁殖能力强，古人认为它象征多子多孙，人丁兴旺。不少汉字都与兔有关。首先来看冕的起源。一种说法认为，冕最初表示兔子奔跑逃脱的形象，兔子身形灵活，擅长迅速逃脱。说文解字解释，兔不获于人，则谓之冕，意即兔子未被捕获，幸而逃脱，称之为冕。由此引申为躲过，避开灾难，进一步发展为去除、省去，如减免、免除，也可表示脱去，如免官、免胄，还可表示罢黜、解除职务，如罢免、免职。另一种说法认为，甲骨文的冕是一个会意字，下不为人，上不为人戴帽子的样子，原为冕的本字。后来冕甲借为去掉之意，便另造了上不加日的冕字。古代的冕是中国大夫以上官员所戴的礼帽，历史文献记载其由皇帝发明，臣子胡曹制作。此后冕专指帝王的冠冕，并引申为王位。某些国家举行君主加冕仪式时，会将王冠公开并戴在君主头上，这一过程称为加冕。成语冠冕堂皇则形容表面庄严体面，实则空洞虚伪，多用于讽刺。碗字最早见于篆书。根据说文解字的解释，碗，日木也，从日，冕生。其中冕是声旁，但由于冕本身含有兔子敏捷逃脱的含义，因此在语义上也可能有所辅助。晚表示太阳已经西落，光线消退，即为黄昏或夜晚。古人观察到兔子夜间活动频繁，便将兔与月亮、夜晚等意象相连。因此，冕作为晚的声旁，契合了日落而饮，日退为夜的意境。晚最初指日落之后的时间，如傍晚、晚霞，也表示时间较迟，与早相对，如来晚了。还可指年纪小的人，用于称谓，如晚辈；亦可表示事物接近结束的阶段，如晚清时期。此外，晚还有谦辞或委婉的用法，常见于讣告中，如晚事。提手旁的晚的古字写作车字旁的晚，车表意，冕表声。本意是拉送亡者的灵车，因此晚引申为悼念之意，后来写作提手旁的晚。由此引申出的用法包括挽辞、挽联等，均指哀悼亡者。此外，挽也广泛用于表示拉住某物或某人，包括具体或抽象的对象，如挽回、挽留等。女字旁的冕在古文字中作子字旁，其本意为生孩子，意指母体解除所负之重。子字旁的冕在形体和含义上经历了显著变化。早期甲骨文字形，上部四产妇下体与产道，下部则像助产士的双手托接之姿，形象地描绘了分娩的场景。当时婴儿尚处母体之中，环境幽暗，故有学者据此将冕解释为明，这一观点并非毫无依据。随着字形演变，
冕逐渐易专于分娩，历变后写作女字旁的冕。女字旁的冕最初读作婉，用于形容女子娇艳美好，如婉婉一词。后世女字旁的冕与子字旁的冕一合，原有描写女子容貌的意义逐渐式微。同时，女字旁的冕字也曾用于描述兔子生育。《尔雅》世寿记载道：“兔子曰冕”，意思是说兔子的幼崽称为冕。后来这一用法演化为指代妇女生育之意。从力从冕的冕字是一个形声字，本意为力所不及而竭力为之，如勉强、勉为其难等，皆取其本意。又可引申为劝勉、鼓励之意，如勉励、自勉、互勉的用法。鸢字最早见于篆书，字形从兔、从蜜，蜜俗称秃宝盖，为覆盖之意，整体形象为一只兔子被罩住，伏地不得自由奔走，由此引申出冤屈、受屈的含义。与身相对，因身意为伸直，故伸冤即为伸张冤屈。由兔被遮蔽的意象联想到人之受屈，遂有冤枉一说。常见相关成语包括欢喜冤家、冤假错案、冤家路窄等，含义丰富，或讽或悲，或带幽默色彩。义字始见于春秋今文，为会意字，字形从绰疾走之旁与兔，象征兔子奔跑迅捷，故本意为逃跑。由此引申为散去或失去，进一步发展为超出常规或隐逸。古代隐士放弃仕途，逃入山林，称为隐逸。再引申则为安逸、闲适，如闲情逸致、好逸恶劳、一劳永逸等，皆取其引申义。现代常说的劳逸结合，正是对这一含义的延续与发展。了解了减免的免、冠冕的冕、傍晚的晚、挽留的挽、分娩的娩、勉励的勉、冤枉的冤、安逸的逸这8个汉字的字源，不禁令人感叹汉字的博大精深，字里行间皆有故事。如果你喜欢以上内容，请记得帮我们点赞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以观看更多的优质双语教育内容。